说到机械轴，相信许多人对于这个厂商一定不陌生。Cherry 成立于1953年，并在20世纪80年的早期开发了 Cherry MX 机械轴。时至今日，也有许多产品使用他们的轴体来制作机械式键盘。那这次要来体验的是 Cherry 自家生产的键盘 Cherry MX Sport 1.0 TKL。首先，我们看到外观部分，正面的设计很简单，有一个 Cherry 的 logo， 右边是一个型号字样 MX Sport 1.0 TKL RGB， 它是一把80% 的键盘，并支援全彩背光，这晚点再来做测试。然后右下角注明它是来自德国的正统 Cherry MX 机械轴。翻到背面，看到一个商品图跟一些产品特色，接着侧面有贴着这把键盘使用的是 Cherry MX 轻轴，那在触发力道为60克。接着打开包装后，觉得整体布局蛮简洁的，映入眼帘的有一把键盘跟键盘上的 Original Cherry， 说明着它是原汁原味的樱桃啊。另外盒装内还有一本产品说明书跟2个止滑垫。看到键盘本体，它是采用87键的分布。这种 80% 的键盘优点就是桌面的空间感上会有不错的表现。键盘正面材质为塑料材质，这种材质也是不易留指纹的。看到下方有个 Cherry logo， 另外看到键盘附近有很多菱角设计，在侧面也有刻着型号字样，这样的点缀方式其实还不赖。翻到背面中间也是有刻着一个 Cherry logo， 下方有2个止滑垫，那上方的垫高也包覆着止滑垫，有2种角度可以做调整。如果角度还是不满意，可以使用随和附赠的止滑垫来达到第3段的调整。另外传输线采用键线一体，材质为橡胶材质。看到 USB 接口附近有一个滤波环， USB 上面有一个小 logo， 这个 logo 在接上设备时会亮起背光，感觉比较少有键盘会有这样的小巧思。接着我们来看看这把键盘使用的键帽材质跟轴体。键盘采用的是双色透光 ABS， 在上一部影片有提到 ABS 跟 PPT 的差异，其实2者都不错。ABS 键帽的好处就是会强调于 PPT 键帽来的滑顺，那在键帽底部收边也收的还蛮平整的。接着我们看到轴体部分，当然是使用自家 Cherry MX 机械轴。那 Cherry 轻轴在打感上回馈感很强，但声响会很清脆，各位可以听看看。另外在长针区部分是使用微型轴来做配置，在我打起来回弹感觉也算蛮迅速的。那来说说这把键盘上的组合键跟背光效果。先看到键盘上方13个组合键， FN 加 ESC 会叫出原厂软体， F1 到 F3 是控制音量相关的按键， F4 到 F6 是控制背光相关的按键， F7、F8 为控制背光速度按键， F9 锁定温键功能， F10 为计算机， F11 为叫出我的电脑， F12 为改变灯光效果。另外有10种不同的背光效果。首先是波浪，这就是比较常见的效果，整体来说这个效果还蛮好看的。下一种呼吸，再来是曲线，这效果跟波浪有点像，一种是左右，一种是上下，下一种是折返。再下一种是激光，这种效果是按一个它往左右平行扩散。下一种是扩散，顾名思义就是按一个键向外扩散，这种效果我个人是蛮喜欢的。下一种是比较简单的常亮，再来是霓虹，这种效果有点像彩虹呼吸灯，
这效果看起来也不错。再来是单点亮，这种我自己是很少用，因为效果不是很明显。最后一个是自定，可以使用原厂软体来调整自己想要的背光位置，像是游戏玩家常用的 WASD 键之类的。整体来说，背光种类蛮多的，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去做调整。最后来说说我对于这把 Cherry MX Sport 1.0 TKL 的感觉。首先，因为 8% 的布局，在桌面上的使用空间更多了，但还是需要习惯一下右边没有数字键的不同。再来 Cherry MX 轻轴在打感上回馈依旧明显，但不免俗还是来听听看 Cherry 轻轴跟之前键版的凯华轻轴听起来有没有很大的差别。说真的，我还听不太出来有什么很大的差距，但是因为这把键盘的键帽比较扁平，所以在打感上我自己觉得比较扎实一点。另外有一点比较可惜的是，键盘跟线连在一起，如果是键线分离，我想真的会在方便性上会有大大的提升。那这次的 Cherry MX Sport 1.0 TKL 使用体验就到这里。今天影片结束啦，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下喜欢的按钮，也可以顺便按下订阅跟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